蜗牛看西游第11997，闻牵着蜗牛散步。很多人认为西游记是贬到杨府，但是最后一个故事却似乎又狠狠扇了他们一记耳光，那就是二尊者索要人事，不然就不给经书。唐僧师徒取到无字真经之后，当即返回灵山责问如来，如来却笑着告诉他们，白首传经，后人当饿死。然后取了一个例，说给某某讲经只收了一斗黄金，他还嫌收少了，并说无字真经并非假经，只是东土人看不懂而已。这表明二尊者收人事的事，其实他是知道的，甚至幕后指使说不定就是他。最后即使如来亲自发了话可以传经了，二尊者依然向唐僧要着人事，唐僧没办法，只得交出唐王给了紫金钵，这才取得一藏真经，原定是三藏。那么这是为何呢？这件事有几个疑点。一，取经工程是如来亲自安排的，既然要人事，何必让取经人来取，或者让观音到大唐时就讲明需带多少黄金来才能取到经，相信李世民还是要给的。二尊者远在灵山又在佛门，要礼物来有何用，万一被公布于众，这是丢灵山的脸吗？三，如来为何要暗中指示二尊者办这事，为何不让观音直接转达，这些都说明这个收人事有着很深的寓意，绝不是我们今天理解的所会。要理解这个寓意，先得讲一个网上流传的典故。明代有个叫金碧峰的禅师入空定，无常鬼找他不到，变作老鼠咬他喜欢的水晶钵。金碧峰入定时身体空掉，但在定中听到老鼠摆弄水晶钵的声音，立即出定大叫水人碰我的水晶钵，无常鬼立即锁他。禅师知道水晶钵的挂碍，令他被无常鬼找到，于是求情许他延期7日。无常鬼走后，金碧峰便把水晶钵打烂然后入定，于是无常鬼再也找不到他了。对唐僧来说，他有什么欲望呢？什么都没有，除了吃。沿途的时候多次叫孙悟空去化斋，自己还亲自去化了一次，但好几次或是都是出在这个世上，因此唯一让唐僧牵挂的就是吃饭问题了。如来指示二尊者将他的紫金钵拿走，其实就是叫他把一切事物放下才能真正成佛。唐僧之前不明白，所以只能领无字真经，后来明白了，主动把金钵交了出来，终于领到一藏真经。